新的改变，从他领受能力，他不只是给我们一个规范，他也给你执行和遵守规范的能力。耶稣并没有给你一个规条，叫你做不到。耶稣给你一个规条，但是耶稣给你能够执行这个规条的能力，阿们吗？跟你旁边的讲，靠耶稣太棒了，阿们。阿们，这就是神要给我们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恩典。所以这第二个人到底做了什么？这第二个人所做的一件重要的事情，就是他完全的依靠圣灵，阿们吗？所以求神来祝福你，让你在他的面前得着一个恩典和帮助。哥林多前书15章48节，所以不管你受洗多久，受洗超过5年以上的举手。好，手放下，求主祝福你有一个更大的突破，阿们吗？15章48节说到，属土的怎样，凡属土的也就；属天的怎样，凡属天的也就。当你认识耶稣，你受洗礼；当你认识耶稣，你悔改，你就成为属土的还是属天的？所以属天是怎样的，你也就。那个马来西亚人回过头来跟他的英国朋友讲：“我就是，如果我可以胜过，我披荆斩棘，我找到方法，我走到目的地，你也可以。”阿们吗？这就是耶稣，他给了你一条路，给了你一个方法，他没有给你一个规范而已，他也不是告诉你一个限制，他告诉你跟我走，因为我要你有得胜的人生。阿们，跟旁边人说，你跟耶稣走有得胜的人生。有一个恩典，这个恩典就是要叫你看见这样的一个经文。他说到，我们在哥林多前书15章继续看下来，他说：“死啊，你得胜的权势在哪里呢？死啊，你的毒钩在哪里呢？”你还记得赵牧师的那个见证吗？他的信徒里面有一个姐妹，就是因为读这段圣经，医生说3个月，他把她活出了3年，甚至10年。这个书里面连这名字都写出来。因为他就在这个疾病被宣告死亡的过程当中，他就读到这段圣经，他就每天告诉死亡说：“死啊，你的毒钩在哪里？死啊，你的毒钩在哪里？我不会被你勾住的。”所以3个月一跳过3年，然后一跳又跳过好几年。这就是耶稣在你身上所做的。耶稣知道你做不来，耶稣也知道我做不来，所以还记得一件事啊，这个。要记得这个游戏，好，高虎要记得这个游戏，我玩了3次都没有成功，还是难，而不是你玩别人。你知道，圣经告诉我们，第2个人给了我们一个恩典，就是这第2个人耶稣，他知道我们靠自己都做不来，所以他用他自己的一生做榜样，他一生当中他依靠圣灵，耶稣加上圣灵，耶稣加上圣灵，耶稣加上圣灵。就完成神的旨意。耶稣是出手的果子，耶稣是幕后的亚当，耶稣是第2个人。这第2个人做了一个榜样，就是耶稣加上圣灵，然后完成神的旨意，完成神给他的命令，完成神给他的目标，完成一生神给他的祝福。我告诉你，你是耶稣吗？你要经历到这个恩典，要完全得胜。因此，冒出来这里，当耶稣从这个位置上退去的时候，请问你谁要上场？谁上场？跟你旁边的讲，换你上场。不是跟我签，是跟圣灵签。也没收，就跟圣灵2个人结合，他们也做了跟耶稣一样的事情。耶稣说：“我就是路。”耶稣在前面走。他告诉冒充说：“我就是道路、真理、生命，我就是路。所以我曾经依靠圣灵，请你现在也要。如果你想要得胜，也请你跟我一样依靠圣灵。所以耶稣在前面走，而你就在后面跟耶稣做一模一样的事情。你真的希望有不一样的人生吗？你真的希望沮丧和软弱要离开你？你真的希望你的生命当中可以胜过环境？我要求神祝福你，请你依靠圣灵。耶稣很在意这件事情。你要知道，他就是你旁边的教练，他就是你旁边的老师。因此，你知道圣经把那么多的真理讲得这么的清楚，因为耶稣要你真真实实经历他。最后一个经文告诉我们什么？请跟我来看到这个经文。这经文告诉我们，哥林多前书第6章第19节，他说到：“岂不知你们的身子就是圣灵的殿吗？这圣灵是从神而来，住在，就是住在你们身子里。
所以你也忘配你的人生，你在地上过的日子。我跟你讲，真真实实的，当你依靠圣灵，圣灵住在哪里？我里面，住在我的身子里面的时候，你就要去经历到第二个人耶稣曾经的得胜，要成为你和我的得胜。第二个人耶稣曾经走过的路，要成为你和我走过的路。第二个人耶稣曾经胜过的环境，也要成为我们胜过的环境。求神祝福你，你信耶稣真的很有盼望。你不是去信一个教，不是去信一个方法，是相信这位耶稣在前面走，而我们就在后面走。所以你去读圣经，你可以读到一段经文，这段经文是什么？有一天彼得医治了一个人，这个人怎么得医治的？人家说啊，彼得，来，医治一下这个人。结果彼得进去他们家里面的时候，彼得做了一件事情，什么事情？把所有的人都赶出去。请问你，耶稣曾经医谁死里复活时候做过这件事？一个闺女。雅鲁的女儿，对，一个闺女。彼得会不会做？基本上不会做。彼得想起来，耶稣曾经叫大家都出去，对不对？当然不是出去爽的嘛，是出去，因为有些人没有信心就出去。彼得就在里面为他们怎么样祷告，为这个死去的人祷告。结果这个人就怎么样，从死里面复活起来。彼得所做的事，就像耶稣所做的事一样，因为耶稣曾经做过这样的事情。阿们吗？阿们。所有的门徒也照着耶稣做一样的事，因为耶稣做过这样的事。如果你真的希望你的生命当中，我真的希望，我相信这个希望不只是期待，它是一个会发生的事实。阿们。阿们吗？阿们。它一定会成就在你生命当中。你抓住圣灵。其实你现在可以闭着眼睛，你都可以想到一件事：你3年后的今天你会偷笑。如果你不想等3年，你就等1年后你就偷笑。1年又对你太久，你就半年后你就偷笑。怎么偷笑？因为当你开始抓着圣灵，学着耶稣的时候，你就会睡着都会偷笑。阿们吗？阿们。因为你会发觉你的人生太丰盛，你的人生靠着耶稣，靠着圣灵太得胜了。阿们吗？阿们。跟5个人讲，祝福你与圣灵同行，得胜有余。阿们。得胜有余。阿们。我们都要靠着圣灵，在每一件事上得胜有余。阿们吗？阿们。一起来祷告，齐心起立，在神的面前。当你听完信息，你决定怎么样来回忆？你决定怎么样过一个你在地上的人生？不管你认识耶稣多少，你决定要怎么样过这样的日子？你为自己来祷告，在我们接下时间1分钟、2分钟、3分钟里面，你为你自己来祷告，为你自己来按手，让圣灵来帮助你，让上帝来帮助你。我们一起同声，你为你自己按手在你胸口上面，你把你自己再次的交给神。你要怎么样在地上过一个基督徒的生活，在地上过一个得胜的生活、荣耀的生活？你为你自己来祷告，预备起。饭菜，我说读书都只是小事。有些人觉得生命当中有些事要靠自己解决。我要甚至告诉你，不管你结婚多久，甚至在你们夫妻的关系上面，都要一条圣灵。阿门。他可不可以帮助你？阿门。他甚至可以帮助你在生命中的每一个层面，因为你被他所造。因为你被他所造，他负你完全的责任，教导你在一切的事上得胜有余。在你财务的软弱和亏欠上面，在你觉得你生命当中不能得胜的事情上面，我刚刚用那个例子，你要记得，就算我在公司里面，我的主管和他的主管都是不可能被更换的人，但是他们都对我们来讲没有祝福的时候，我要告诉你，在人不能，在神是可以的。凡事都能，求神祝福你依靠圣灵。